蔡丁贵会长，各位贵宾，各位亲爱乡亲，大家晚安，大家好。我先爱甲大家讲一个吼，因为我腰椎有问题，啊去手术，所以即马行路较无啥方便吼，请大家会当原谅。即马足侪人拢咧讲即个公道，但是公道一个正大问题吼，就是门槛伤过悬，未通过啦。所以咱全国性的公道吼，已经办足侪遍的啦，啊，佫有淡水边统统咧推动，但是拢无通过即个门槛哦。所以咱即个热心公道的人，爱先来解决即个问题，啊，若无大只加浪费即个精力的。所以我要甲阮即个蔡公道，啊，我嘛是叫做蔡公道的，我是蔡公道 senior。啊，蔡丁贵兄是蔡公道有名，安尼有公平无？所以蔡公道senior要来招蔡公道junior来做一件代志吼，就是咱即个国民党这立委吼，有可能较懒的，竞投十五个人，咱提拟过一个法案。讲要降低即个公投过关的即个门槛，就是讲哦，不管偌济人出来投，若加一票的人，安尼就算通过啊，毋免去在遐讲着爱即个选举人的过半数出来投，才有算通过吼。咱死就是拢死伫即条啦，所以咱若当修改安尼，咱即个合数公投。要罢免嘛，但咱有可能啊，对不对？对。所以咱以一个降低门槛的这个提案，啊，提予这个国民党十五个较弱的，这叫伊来签。啊，伊若唔签吼，唔认输，后日咧立委咧选举的时吼，咱大家拢带去伊的选区。总啊，带这个天道去因哩迄个选区遐困，一定要甲母狗互伊倒翘翘，安尼好唔好？好。所以咱爱下气力啦，无干那拖车拖啊，伊母车吼，拢加浪费精力个吼。爱甲伊讲，你爱甲阮人数降低门槛，若无吼，一定要甲你拼命。所以叫这个台湾这个社团哦，大家拢做伙去甲这十五个这个国民党的这个立委吼，去甲讲拜托为着台湾，伊会当连署，安尼好唔好？好，好，多谢多谢。咱讲头名啊，庄家快点跪伫跪下啊，各位贵宾。大家晚安，大家好。今日郑英贤吼，咱徛伫这个所在，来参加王道明五周年诶参会。伫进前吼，咱做者先拜吼，讲做者按王道明诶即五年以来对台湾社会诶贡献。啊，我一个心内吼一个就足深诶感想，就是讲。我会记得台湾教师协会咱前会长曾万秋曾教授呢，有摆讲过吼，伊就讲咱台湾人呢，台湾人拢足济咯，台湾人个个性足善良个，台湾人呢也足谦虚个，但是台湾个社会要进步内底有一项惊欠缺着着，即项物件叫做啥物呢？叫做提升个精神。我伫第一遍我听到陈教授咧讲台湾人提升的精神时阵，我深深的反省，我嘛真同意伊的讲法。但是今日参加这个参会，其实呢，因为我做台湾教师协会的会长，足济诶机会呢，含王道明，安尼，丁贵兄，嘛含足济王道明
迄个成员呢，伫街头迄阵行做伙。所以对我来讲，我心内一挂安慰就是讲，在座各位，在座各位，其实就是宣教授讲的，台湾人理想精神的体现。所以这种精神对我来讲就是讲，台湾若讲未来要组织成一个国家，这国家的品质足重要的。但是呢，要成就有一个品质不凡的国家，第一个还是就是做一个国民，一定要有理想的精神。啊、哦，不管你是一个社会内底在做工作，还是未来要伫政治的场所呢来做服务，一定要有理想的精神。爱家家己的利益看较上尾就对啦吼。所以我今日伫这个所在，我嘛啊真心啊感受啊真佩服啊真感谢咱公道边所有的职工，尤其是咱平贵兄啊贵兄呢的带领下呢，伫这个社会内来展现台湾人理性的精神，来做感谢，做多谢你。第二项，我即摆今日想要讲的就是讲。咱先今日大家做，拢讲做事讲，咱要成立一个独立的国家。但是独立的国家，这是应该就爱会成功的，因为按哪里讲，若讲这个世界上有一个真理存在，大家心内底有一个真理存在，这是一个顺势的代志，这是时间的问题。但是这中间当然咱大家做打拼，但是中间不打拼要独立，要建国的中间内底做起来爱做。有一项咱大家做来讲，咱后面若要建立一个甚物啊国家的时阵，不是讲同你去讲，就是迄个国家就变一个国家就成功啊。这个成功，这个品质是安怎？咱日常就爱做起。所以我只想来讲，未来到若要做你要做甚物国家，我想咱去想讲，台湾应该是一个有公义的国家，就是讲这个社会要有正义，这个社会要有是非的。所以今日咱就要来看，即马台湾不只是主权的问题尔，台湾的社会有一个公义正义危机存在。这上大上大的危害是最大，即马的马政府，即马的政治，尤其即马马政府，伊不但是无负责任，不但是无能力，伊会讲白菜，伊讲一遍，讲第二遍，第三遍一直讲落去，到即马在讲白菜，一直。你甲台湾人，这社会的是非呢，拢都讲大去。所以咱今日要放纵伊，不只是讲放纵伊，甲台湾主权一天一天也袂。重点啊，就是讲，咱在倒转来坐，来讲，你是有对的。阮台湾人是爱有公义的，爱对社会弱势，同伊的基层，安怎出声，安怎拍出来。我同你袂相共的。这个品质，这个品质，也表示讲过去。安尼媒体，迄个报纸，我是报纸还是电子媒体来讲，伊常咧讲，讲啥？讲外来的政权，还是讲过去我讲的外省人是高级的，咱台湾人是较低，较无卡，对唔对？即马就变过来，台湾人是高级的，台湾是有公义的心的，是你遮的过去外来政权的人，你是一个腐败的，你是无公义的，你是白贼的，咱家就转来。乌含白，他个转来，台湾人爱有这信心，爱有这信心，在这信心之下，咱才有可能来建立一个公益的社会。安尼道理含结果的成功，确实真正实在。所以我今日从这个所在，我会当体会到讲，在座的各位，同各位之间，你作为理想的精神，我也相信有一天，咱用这理想的精神，一天一天去做，一天一天就坚持落去，台湾结果一定成功。但是同时阵，迄阵咱建立个国家是一个有公义个国家，是一个正义个社会。所以我伫只真多谢这个机会来表达我个感想。伫只祝各位今日平安会当顺时祝各位呢一切顺利成功。真多谢，多谢。多谢咱李中心会长、卢会长所任个台湾教授协会。讲起来是公道面的误会啦吼，安怎讲呢？2008年五当前，我甲蔡教授，彼当阵蔡教授是做台湾教授协会会长，我甲蔡教授来到街头，阮两个啥拢唔捌，一箍溜溜，
啊来到遮嘛无啥人要插话，但是一做就是五冬。你像尾仔素如来帮忙温泉，佫有真侪志工来来回回你行。我想要。